选择筹码强势股，操盘手非你莫属。大家好，我是筹码大师李中兴。今天开始我们又开始戴口罩了哈。为什么呢？当然是因为台湾确诊的病例数呢，越来越高，所以大家加强防护。那昨天晚上的美国股市四大指数都回档，因为 FED 主席释出更鹰派的言论哈，看来五月份升息两码意料之中，会不会三码？哇，市场开始担心，所以美股四大指数都回档，尤其是科技股和费半呢跌幅比较深哈。那当然，今天的亚洲股市呢，受美股回档的影响，也持续的开低。那台北股市也开低，不过台北股市开低之后呢，其实收盘还算收脚了，我们看一下，对吧？今天开低啊，对不对？打下去又拉起来啊，收脚。因为每次在17000以下都在收脚呢，哈，对不对？每次看到17000附近，那这个地方是不是低点呢？我们这样说，这里是低档，但是不是低点，也到事后才知道。那如何判断低档？我记得前几天有在节目里面跟大家分享 ，K D 的嘛，20以下嘛，低档一线，对不对？KD 20以下，每次 KD 只来到20以下，加权指数哈，大概都是低档了啊。那至于说低点呢？低点当然是最低点嘛，最低点当然什么时候出现？我记得前两天我也提到哈，好像昨天吧，我蛮希望大盘杀破底的，因为我看到融资都没有减哦，融资一直在观望。当然，我目前来看，就形态来看，我昨天大师夜话也po了一张图，待会儿跟大家分享。目前是不是低档趋势？是，它是一个整理的下缘，整理区的下缘嘛。每次来到这个17000以下呢，好像都瞬间就开始反弹了，对不对？这里来到反弹，这里来到反弹。那最近呢，好像来到17000反弹的幅度，刚刚越来越小的感觉哦，力道比较不足。为什么？因为成交量一直没有出来。那成交量其实也是个信心指标。不管是涨不管是跌啦哈。也就是说必须要有成交量才会换手。那为什么我昨天大师又要提这个？因为昨天看到什么？昨天看到了电子股的反弹。大家说啊，电子股低档出现了，对不对？基本上我是独排众议啦，各位看到没有？这我昨天大师又话哈。今天不少跌升的电子股出现睽违多日的反弹，对不对啊？那我们先以反弹来看待哦，除非爆出大量做换手啊，否则很难消化之前波段套牢的卖压了，前波套牢的卖压要来形成 V 型反转，真的不容易哈。多数跌升股的应该打出底部形态，筹码获得适当换手沉淀之后呢，才有较大的行情。昨天看到电子的反弹，以为电子应该是最低点呢，看来也不是。那今天电子股呢，也受到股王啊，今天盘中杀跌停的影响，也影响到了电子类股筹资的情绪。当然最近哈，持有电子股比重比较多的投资朋友是比较头痛，因为很多电子股啊，在美国科技股和费半持续比较弱势的情况之下呢，慢慢的一路往下掉。它不是急挫，但是慢慢跌。回头一看，关键点在什么时候？关键点在这里啊，还记不记得这里？3月30号，当时和谈陆树光是不是建议大家卖股票，在连假前，对不对？那个时候非常非常多档的电子股，尤其是投信重压的，什么创维啦、博智啦、3035智源啦、台半啦、旗宏啦，那个投信压最重的，几乎都在那天见到最高点。我记得当时有拿图给各位看。那所谓的转折是当时的高点转折，那一支把这些投信重压的股票出掉之后呢，在连假前和连假后开始积极布局所谓的疫情受惠股，例如说检测股啊，例如说最近很多相关个股啊涨得很凶诶，除了疫情个概念股之外，我等一下会跟大家分享。所以有些时候齁，我这两天不是说我们总要看到才相信呢、啊。那你是不是应该先相信才会看到？但是大家都不信嘛，没关系啊。那我昨天大师夜话po了这张图哈，来，
这个 W 底到底会不会成型啊？取决于什么？取决于未来这个框框，未来这一个礼拜到底量要不出来？今天量出来没有？派子今天量还是没出来，那还是没出来怎么办呢？还是没出来，它就弱势整理喽。这个地方就是支撑嘛，今天也没破啊，就是支撑。只是它到底要支撑很久，把这形态做坏掉了呢，还是它马上要出量，把这形态做成功？这不是我能决定的，要市场来决定。那我记得前两天提到，我比较希望，如果够狠啊，大户如果够狠，因为我记得前天我说嘛，我们在很多的股票讨论群组看到很多目前套牢的投资朋友在问，某某股票到底该不要停损啊？这一档要不要停损？那档要不要停损？金融股要不要停损？啊，电子股要不要停损？大家还在问，那我前天不是说吗？还在问就表示还没停损嘛。那什么时候停损？当他绝望的时候就停损了嘛。什么时候绝望？当国际股市如果再出现利空，如果这里出现一根长黑啊，啊破新低，盘整形态跌破，那个时候会不会有人开始停损？会，那个时候杀融资就杀的比较多，哎，可能才会出现比较像样的反弹。那如果持续在这里量缩整理哦，哇，那个时间可能就要耗比较久，比较不容易像上前一波弹到这里来，不太容易哦，没有那么容易哦，啊，除非它出量。就像我刚才画的图哈，那最近除了检测族群噼里啪啦大涨之外，还有什么族群在涨？那最近当然台湾的确诊人数持续的飙高，在连假之后，那连假之前，当时我们就说了，连假之前、连假之后，检测概念股不是一路往上走嘛，对不对？就像我昨天在大世界话说的，大盘在低档。有两种股票同时存在，如果大盘真的是 W 底要往上走的话，第一个就是领先创高最强的族群，最强的类股或个股，大盘在低档还在区间的下缘，但是有的股票已经突破区间的上缘了，这表示它就是领先股，它就是强势股。那如果这些股票再加上一些基本面的搭配或者是筹码面的搭配的话，那这种股票它就是未来大盘完成 W 底之后的主流族群或主流个股。那另外呢，就是大盘在这里，对不对？那如果要买低档的股票呢，低档的股票一定要爆大量，因为低档股票上档都是一层一层套牢的卖压，这个地方如果爆大量，表示高档买的人在低档被换手掉了，所以我蛮希望大盘会不会再出现一根长黑或者跌破低点的一个恐慌跌破，然后当天收脚。如果是这样的话，那是我认为它是一个最理想的走势，这样子会比较快了。我不希望混太久啊。啊，如果是一直持续量缩的话，哇，那这个地方整理的时间就会拖比较长。所以我希望看到出量的表态。那最近这两天，当然看到一些生技股，什么防疫概念股，连制药股都在涨，对不对？连宅经济的股票都在涨，啊，连连锁药局的股票都在涨。为什么呢？因为大家都会想啊，市场都会想，因为前两天政府说，哎，要去准备常备药咯，因为可能自主管理人越来越多嘛。哇，你去药局发现大排长龙，就很多药都被卖，很多药都卖完了。那投资朋友呢，就会，哎呦，这样子的话，那连锁药局的股票不是就可以买了吗？大树今天攻涨停呢，对不对？那其实前天吧。我们系统就出现什么三角形的做多，那个红色箭头，之前三角形是上礼拜就出现了啊，然后呢应该是这礼拜一，三角形是礼拜一出现的，箭头加码是礼拜三出现的，今天礼拜五，有没有？这里出现一段，这里第二段。所以什么是领先呢？看到它涨了，看到哎大树连锁，哎连锁药局，哎你经常会看到，对不对？你开车在路上，走在路上，骑车在路上，经常会看到大树药局嘛。哦，那连锁药局最大的那，哇，既然药卖了这么多，很简单，不管检测试剂是被政府压的那个价位，可是药局卖出去，它总会获利吧？大家拼命买药，那药局是不是获利？所以最大受惠者变成药局。你发现，哎，药局开始涨了，连制药的呢也开始涨了，中化也是前天有没有？
礼拜一就出现大师啊，是什么？出现了启动讯号，礼拜三再出现加码讯号。哎，奇怪，是不是？所以这两天，各位你看到媒体上提到的这些族群，还有什么？还有远端教学啊，在两年前疫情刚发生之初，飙得很凶的，例如说有一档股票叫2417的元刚，那今天元刚呢，本来还在盘下哦，然后台北市宣布，哇，下礼拜开始什么国高中要在家里上课了，哇，那远距教学的需求不是又大增了吗？市场上短线大户看到这个题材，当台北市瞬间宣布这档股票瞬间从盘下直接拉涨停哦，哪一档？元刚。比较有趣的是哈，哎，老师总有先知先觉，前两天礼拜一、礼拜二啊，就出现了礼拜一有没有系统出现什么三角形启动讯号？礼拜二工具讯号涨两天，今天又一个加码讯号，所以你要跟着柯市长宣布你才去买它吗？你买到它的时候可能也快涨停板，因为它拉的真的很快。所以操作上什么叫领先？这些讯号有没有领先？当你想到诶，药局好像可以买，制药好像可以买，诶，好像大家关在家里，那宅经济送货的呢，运输呢，宅配通可不可以买啊？今天宅配通也涨停了，那宅配通在这里就出现讯号了，在三月底就有讯号了，有没有？在三月底就有讯号，所以总有先知先觉先进场卡位，我们讯号总是领先什么你各位看到的市场消息，对不对？你看到的市场消息今天开始犹豫，这个地方我要该买制药股吗？我该买连锁药局吗？对不对？我该买这个宅经济运输股吗？还是远距教学呢？因为之前的什么没有买到，之前检测没买到嘛，那这些陆陆续续，那这些涨真的涨假的还是涨概念？可是不管涨真的涨假的还是涨概念，人气进来了，确定吧？对不对？因为大家看哇，每天那个确诊人数从500、1000、2000、3000，哇，今天现在不知道是多少，所以人气既然在，因为股票就是交易撮合的结果，当资金往这里去的时候，那这些个股或这些类股或这些族群它就会有行情。那你各位看到了这些讯号是今天才出来的吗？大家今天才想到这个连锁药局吗？系统礼拜一就看到了，礼拜三就加码了，对，所以你不是要把系统带回去吗？只有这个宅配通比较慢，元刚也是啊，元刚也是礼拜一啊，啊，远距教学，哎，老师还没有宣布远距教学，元刚就先涨了，对哦，礼拜一涨，礼拜二加嘛，整理两天，今天再出现，本来要整理了，今天台北市真的宣布了，就涨哎，可是系统是不是领先？中化也是啊，当你想到哎，这个制药的会不会有机会啊？药的原料了，你看礼拜一、礼拜三，昨天长虹，今天又来了。又创新高，重点这里都没讯号呢，对，这里都没讯号啊，这里出现讯号再买就好了。所以你是不是应该把系统带回去？你老师，你的系统有内线吗？没有啊，我哪有内线，对不对？系统有没有内线呢？系统知道今天我们柯市长会宣布吗？不知道啊。哎，可是他之前就出现讯号了，有没有去？真的蛮有趣的，等于说在这些。消息出来之前，不管是连锁药局的，不管是宅经济的，不管是运输的，那甚至远距教学的，都有大户，都有资金先进去，而我们系统已经帮各位算出来量价筹码打分数之后，在礼拜一都出现，大部分都出现的攻击讯号，到了礼拜三都出现了加码讯号，这蛮有趣的哈。所以你总是看到消息，今天才想到说，嗯，这股票好强啊，到底该不该追？但你看到礼拜一、礼拜三，我们系统就有讯号，这就是重点。就像风力发电嘛，最近这个礼拜大家才要追，风力发电也是啊，也是我们在三月底、四月初的进场的，
是不是？那上尾投控呢？来，我们不是说剩下一半吗？今天把它出完了。老师，你为什么出完它？今天都出掉了，获利大概30%吧。从这里哦，到这里，大盘是一路往下呢，在底部打底，好辛苦啊。对的股票，是不是一路往上？它就是往上。今天为什么卖掉？我的想法，我只是想做价差。老师，你好像没有做成功哦，尾盘要拉起来。好，因为会员获利还获利了不少。那我担心的是什么？就像我刚刚说了，我担心大盘再一根呢、啊，会不会来一根洗盘？我还蛮希望的啦。老师，你太狠了吧？为什么这样希望大盘下来洗盘呢、啊？下来洗盘其实是好事。当大家都在问，哎，老师要不要到处在网络上征询所谓的老前辈各位大家的意见，帮我出出主意？我看到很多人这样说啊，哪一档股票该不该停损？这么多人在问，表示他们都还没停损。总要有一个利空，总要有一根 K 线，把这些从还不停损的人都给洗出去，大盘就反弹了。其实大户就在等这一天呢、啊。如果我是大户，我真的耐不住性子，在这个地方再给他盘一个月，盘到五月份，盘到五月中啊，因为五月份要报税，哎呀，看起来又没行情，这样继续盘啊，大盘真的人气都跑掉了。大户应该趁这个机会哈、啊，要是我是大户的话，杀下来洗盘比较快了，好、啊，所以一旦出现那种状况，我会带会员去买股票。我今天在大概12点左右也发了个扣讯跟会员说，最近我真的动作很少。因为我没有看到我想要看到的现象，例如说出量就没有嘛，所以我们这小小做少少买，反而占了卖方比较多，占了买方比较少，因为它就没有量出来啊。如果量出来，我们手上都是现金，还愁没有股票可以买吗？对不对？来，所以很简单啦、啊、哈，你看元晶啦、啊、从这里进去，我们昨天也都出掉了吗？几乎出在最高点了。不多啦，10几%啦哈，但是至少我们是领先大盘的，强过大盘。大盘是往下，它是往上的啊。这两档上尾投控元晶，不管是节能的或风力发电的，其实也帮我们会员创造了利润。那这些我们的观念哈，像我每天在写大世界化了，哇，真的是，仔细的思考，我把我看到的筹码，看到所有的现象，还有对大盘预期的估计。在我的大事的话跟大家分享，所以咯，我帮各位打造了一个什么专业操盘手的分享平台，你一定要加入。左边是 Telegram 的 QR Code， 右边是 Line@ 的 QR Code 哈，赶快成为我们的好朋友。那怎么样看到大事的话呢？很简单，加入筹码大师 Line@， 点击右上角的记事本，你就可以看到我们的图，然后学堂还有我们的节目。刚才给各位看了，也说我相信持续关注我们节目的好朋友也都知道，当时在3月29号所有的媒体当天晚上告诉你和谈陆树光，我在晚上大事的话跟各位说，那些涨多的股票真的不要追，投信结账做账的股票，那些股票那只大户卖出去之后呢，把资金放哪里去了？放到这种检测族群、检测类股、检测概念股上啊。亚诺法一路狂飙啦，对不对？亚诺法是不是？那这些股票呢？来，这两天哎呀出现震荡了，因为好像有新的族群取代他们嘛，像刚刚那些族群，宅经济啦，对不对？制药股啦，连锁药局啦，这些股票取代他们，因为那些股票涨得还不多啊，这些股票已经涨很多啦。那这些股票呢，我们看一下4133。跑掉，来，我们再叫出来一下。来，4133。哎呦，平仓讯号是还没出来了啊。那泰博呢？4736也还没出来啊。这些讯号都还没出来，当然你可以续报，但是找一些新的股票，对，417瑞基都还没平仓讯号出来。这样说吧，但是如果你觉得哎呀这些基期太高了，找新的股票等机会，就像我在跟会员说，我们等好的股票的好的买点，那
什么股票好买点？其实我们昨天买的股票今天好买点出现了。我们先进广告，下阶段回来。西楚王国公主江妮沦为徐凤年的贴身丫鬟，天赋聪颖，可爱又倔强，处处与徐凤年针锋相对。五月十一日晚间九点，五洲生意维他命 EC 口含锭，雪中悍刀行。我喜欢专心做一件事，就像 Olay 专心研究成分配方，看得见的实力，看得见的弹润亮。我的红与白，我的自信光彩，屈臣氏各大通路网路热卖中。永诚国际投顾，秉持诚信、专业、客户至上，领先掌握市场先机，阵容坚强的知名分析师，一流的研究团队，专业扎实的研究分析，为会员创造一流的绩效，成就市场一流的口碑。永诚国际投顾拥有完善制度，顶级硬软体设备，投顾投资准确性及时效性，用心对待每一位会员，精辟独到的投资建议。我们是您永远的依靠，我们是您投资的不二选择。永诚国际投顾用诚信专业创造绩效，一通电话财富翻倍，一通电话希望无限。永诚国际投顾入会专线02-2563-9777，02-2563-9777。预防电器火灾，用电不得超载，电线不捆绑，圈制绑法比较安全。插头不潮湿污水，不使用电器时，请拔掉插头。电器周围不放可燃物。没有安全标章的电器，不买不用。注意电器火灾的前兆。时尚跟实用，你是哪一派？时尚锅具陪我优雅料理，实用锅具省时有效率，端得上台面的才时尚，端上桌就是餐具才实用，简约利落好时尚，一锅多用好实用。有了斯威克珐琅不锈钢锅，不用二选一，来全联及印花，时尚实用一次拥有。放火烧山，绝不能让刘玉康活着出来。四哥，这金丝銮甲乃御赐之物，这具尸首必定是彭超王。本王有令，不能保彭超王周全。斩！五洲生意维他命 EC 口含锭，锦绣南哥。掌握市场先机，重视给您独到的投资建议。每周一到周五下午两点，筹码大师李中兴，股市看中市带您掌握市场趋势。欢迎再回到筹码大师。上个阶段跟大家分享，大盘现在就是在区间的下缘量缩整理的一个格局。那资金也成交量因为不是很大，所以类股轮动蛮快的。今天涨这一个，明天涨那一个，哈，族群轮动很快。昨天电子强，今天电子又不强了。那操作上呢，你一定要有个中心思想，就是哎，我们现在有讯号的股票，你就照做就对了。因为那种股票它95分，你不要看到媒体报道好消息你才今天追这个族群，明天又去追那个族群。只要我们系统有出现讯号，你再进去买，不要看着消息做，因为消息出来总已经涨了很多了。亚诺法这里还没消息吧，对不对？刚才广告期间还是跟摄影师聊天的，你看亚诺法从这里哦，40几块涨了80几块，半个月不到已经涨一倍了，100万已经变200万了。一个礼拜搞定一两档，其实生活就很开心了，对不对？所以我说大盘现在低档，会不会再出现一个杀盘破底洗融资，我不知道。但如果出现的时候，你不要被洗掉，嘿啊！所以我说机会来了，你要先相信才会看见，你不要总是看见之后才要相信，对不对？所以很简单，像我刚说的，有一档股票，我们昨天说的这档股票，电竞元宇宙需求增加，对不对？哎，潜在的疫情受惠股空气清净机哈，来，三月营收创历史新高，老师那股价应该很高吧？拍的不是，它的股价历史新高是120几块，目前营收创历史新高，股价才是历史高点的一半，
昨天的线图，昨天法人还在买，前天法人买的，对，昨天法人还在买，今天被大盘影响，被电子类股杀，还收长黑，回到这个红棒的低档，那你没有跟上呢，那不是赶快跟上吗？哈，对不对？这两天反而才大买哦，才大买，这样跌下来，那不是机会吗？所以我说，来，你要把握什么？这个啊，你错过礼拜六的会场的，对，礼拜六我们是会场嘛，对不对？线上演讲会嘛，你错过的，当时我们推的是单股，小资族群的首选，多金族群的最爱。小资族，因为我们单股只买两档，最多两档股票，所以你资金如果不够，很简单就跟上。那如果你资金比较多呢，你抽两三成的资金来买这档股票，很简单。三月营收历史新高，股价只有历史高点的一半，啊，那法人一路买一路买，盘整区都在买，才刚突破，今天压回，那就是最好的机会。下个礼拜跟我们进场，看到没有？会场价，如果错过会场了，把握会场价的机会。好朋友，拿起电话立即拨打致富专线，成为致富赢家。我们明天见。分析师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